一位 SL 级轿车的车主告诉您，他的可变车顶发出异响。这时，请您首先查看可变车顶以及挡风玻璃框的密封处是否已不再干燥或者已被冻脏。当若情况果真如此，就请您根据带有屏幕上所显示代号 VIX 文件给密封处上油。现在，请您在一段颠簸的路面上进行路试，以确定车身上发出异响的准确位置。再次，我们确定异响由可变车顶 C 柱上的锁紧处发出。回到修理厂后，请您开启可变车顶，仔细查看车顶在 C 柱上的锁紧处。现在您在画面上看到的是一个车顶驱动装置的模型。倘若偏心轮过松或气形滑阀距离偏心轮过远，都可能会导致异响产生。因此，请您现在对偏心轮进行调整。请先取下车顶驱动装置主导杆的盖板。在调整偏心轮时，您将无法从车框外部看到气形滑阀与偏心轮的相对位置。当可变车顶并于闭合状态时，只有在车厢内部从气形滑阀的波顿拉锁处，您才能检查偏心轮的定位是否适当。插入式卡簧与波顿拉锁锁环之间的距离须为3毫米左右。我们将再次借助这个模型向您展示一下车顶驱动装置的工作原理。这是气形滑阀的波顿拉锁。从另一面，您能够看到气形滑阀是如何滑入偏心轮的。请注意，假如气形滑阀在滑入时没有保持与偏心轮机构之间足够的距离，或根本没有接触到偏心轮，那么一旦行驶速度超过140公里每小时，您就可能在车顶前接缝与侧窗玻璃的交接处听到剧烈的风声。其原因是强风会对车顶产生下压力，而这一下压力将会将车顶在这一区域内的部分略微抬起。请您反复调整偏心轮，直到满足标准距离，然后再以8牛顿米的扭矩将螺丝拧紧。最后还请您进行一次路试检验，以确保故障的确已被成功排除。